我们一起念好了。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归命卢舍那十方金刚佛，义理乾论主，当觉慈世尊，今说三句偈，菩萨行共听。戒如大明灯，能消长夜暗；戒如珍宝镜，照法尽无疑；戒如摩尼珠，欲物即贫穷。离世速成佛，唯此法为最。是故诸菩萨应当勤护持。佛说《梵网经》菩萨戒，请打开会结本哈。第36愿163页啊。那发愿呢？之前有讲啊，有讲过，我们是在这个讲完四条这个去向小圣的这个戒啊，那后面就紧接着告诉大家要回小向大，好，就不能只是在个人的生死出离上哈用心而已哈，你要知道怎么出离离苦啊，是为了要去有这个能力出离苦，要度众生的哈，所以要常发愿。所以我们上次在讲完心被大圣戒啦、辟教戒啦、不习学佛戒啦、啊暂离菩提心戒完之后，就立刻接到35不发愿戒啊。啊，那不发愿戒，基本上我们讲说誓愿啊，发完愿之后我们会懈怠，所以我们要回到业果因缘的这个思维，就因缘果报啊，就说既已发心啊，那我们就不能随顺过去，在缘起的时候迷失了啊，那又回到贪嗔痴了啊，那又忘失菩提心愿了啊，所以菩提心的愿力迫使我们愿意去遵从身口意的清净啊，那为了不在缘起不再有这个因果的轮回的这些造作啊，所以发完愿后面一个誓啊，那个誓是要加强我们这个防非止恶的力量啊，所以愿是菩提心愿啊，那个跟菩提心相应的啊，是菩提心愿。那誓呢啊，就是要让我们增长跟防护，我怎么样菩提心愿变成菩提心戒啊？所以不管你的发愿、你的皈依信、你的发愿、你的行持啊，都跟菩提心是相应的。那只是说，他从这个信愿来讲，他从持戒来讲啊，那所以誓呢，就跟戒会比较像啊，这个增上我们的戒啊。那这个愿呢啊，就跟我们的信啊，跟我们的信比较像。那誓的话，就比较遮恶。那你看发菩提心愿呢，我们前条就讲愿嘛，就比较是希望善的因缘。所以各位记得吗？愿得好施，对不对？第一个就希望我们未来，因为我们以三宝四种圣人哈，上报四重恩哈，那当然四重恩现在没有讲到众生恩了啊，从四重恩的这个佛师长父母到同参善知识好，那这些就是我们的一个善法的愿。那底下誓呢，就是要遮恶啊，遮恶的一个誓愿力，所以这两个其实都是叫誓愿力了。那一个比较偏向好愿，那一个比较偏向我看清楚因果，不可以随便去造作，使令自己堕入三恶道啊，忘失菩提心啊。所以35、36气伤，它是一个一体两面啊，一体两面，所以我们要看懂。所以要发愿呐、啊，那当然要是以势力哈、哦、来增加我们的菩提心戒啊。好，若佛子发誓十大愿啊、哦，就前面那个十大愿啊、哦，已经发过愿了，那怎么办呢？持佛境界做事誓言，嗯。所以这个不是
佛要规定我们，我们为什么要持佛境界？因为我们在入了佛门之后，听闻教法，出一闻，起如理思啊。你确定已经思维过十法界圣人的法界最殊胜，十法界我必须归向这个佛的这个圣者的教法，才能解脱轮回。哦，已经抉择过了哈，那抉择过了，我依于佛语知道三十二重因果轮回的可怕。那三十二重这种不断的轮啊，这个转轮啊，我怎么去给它中断？啊，就从今世你的所受开始，你的受想起的时候，你必须依于闻思而持戒。闻思什么呢？业果俨然啊，如是因如是果，今世所受，过去所造。那今天怎么样再去回应境界？即将是过去未来所受啊。那我当然我们知道要不求后有，所以很多人就不想谈未来所受，那是脱离了现实啊。圣者当然是如此啊，像对于那个在佛时代的，他已经被受证啊，这个你这个我们讲的阿那含果啊，他可能只剩一来啊，那甚至阿罗汉果啊，就是今生所办啊，今生这个所作皆办了。但是我们不是啊，我们虽然有这样思想，就是我们现在慢慢训练，不要有后有心，不要去求，就是在断后有的心。可是修行现实，我有太多业果没偿还，不是你靠到佛门来，你后面都不用还了，不是不用还，不是还不还，不是你想不想的问题，是你有没有如理乃至勇猛，就要去操作突破。如果我们是这样的人，当然啊，就不用去担心很多的因缘果报，都不有这些东西，你不用再发愿发誓啊。所以很多的修行者呢，不愿意发愿，不愿意发誓，他说没有啊，佛就是叫我们断后有啊，不求后有，你发誓发愿干什么？那到临终现前的时候啊，糟糕，没有消息，我竟然不是不受后有，那时候慌来不及了啊，所以。不要因为佛讲无我，你就不敢在所谓的我的缘起去做善的发愿跟造作。佛讲无我，很多人讲啊，学人如何如何，啊，莫学如何如何，都从来不敢讲那个我，啊，那个就是偏了啊。那一样，虽然不讲后有，那愿我来世生生世世，没有佛想不讲不讲那个这个后有啊，无我啊，你怎么还讲生生世世？所以这个就不理解缘起啊。无我是在每个当下面对缘起的时候，观察自己的受想里面有贪着、愚痴，从这边去验证，不去否定生命的过现位，不是不去否定这个，是迷于过去、现在、未来啊。那所以佛要我们起正觉，就是正观正觉这件事情。而能起妙观察智啊，所以无我是一个空性的智慧。那对缘起的妙观察智，我们还是要去修学啊。对，我要行菩萨道的人，怎么还会去害怕缘起这个事呢？所以我这个显然不是为了后有心而发的愿嘛，是为了要饶益有情心啊，我必须要坚定自己啊的一个道业嘛。像这发誓不是为了让自己不要有后有才发这个誓吗？我们就去看啊，因为等下你去看就知道，宁可堕入地狱受这些刀剑火轮的这个业报，我都不以犯戒之身口去受用缘起的东西死亡形式，因为就持戒清净就不会有后有，是这样的意思啊。啊，那前面的愿得好事，同行善知识，就是在讲，从现在这一刻起，只要现前的因缘，我这个就是你的心念，是以这个善法，要这个地方菩萨道，就跟声闻道，其实声闻他们就不会，以这个辟教戒犯的那个辟教戒，就是舍大偏小在讲，他就不叫你发这个愿，但是所以。某种程度，如果理解
小圣错误的人，偏执小圣的人，他会把不没有后有这件事情呢，去断灭菩萨道的善法哦。那也就没有普贤十大愿这件事情哦。啊，普贤十大愿第七个是什么？常随佛学耶。哪里有佛？其实做一个菩萨行者就应该去。所以那常随佛学就是愿得好事，同行善知识，这些都是啊。哦，所以要记得啦，就说我们都已经是大圣种性了，就说不要害怕所谓的后有。我们现在是要除后有心，是要从你对缘起的这个爱执，我贪我嗔我痴我痴嘛，啊，是从这边去验证，而不去毁掉十方的缘起的这个妙观察智，不是。无我不会断灭这个缘起，而因为有这个缘起。啊，佛证了不生不灭，所以他不碍于不迷于过去、现在、未来，而恒顺众生。来，第九大愿，恒顺众生。佛不生灭，但众生在生生灭灭啊。那众生在生灭当中，你就必须跟他教他善发大愿呐、啊，在每一次的生灭里面，都能得好师、得好父母、得好善知识、得好因缘。从这个角度嘛，对呀、啊。那我们现在就因为我们的知见错了，然后就说哦，佛没有这么说。佛在本身经里面就告诉这弟子，他累劫来是怎么修的。那你怎么可以我只承认佛讲的未来的弥勒佛，而不承认他讲的十方三世佛呢？啊，那是一个怯懦的心去抉择出来的啊，去抉择出来的啊，所以。至少啦，我们有共通处啦，至少南传的教法啊，他们还是承认有未来佛弥勒佛啦，就未来我们共尊的弥勒佛啊，他只是不去探讨啊，就好的这个南传修行者呢，他不去探讨菩萨道这件事情，他把这个心力用在这一起你怎么样不受后有啊，可他不会去破坏菩萨道的思想。那我就讲的这个偏激派，每一个宗教都有偏激派吧，都有极端派，就会去批判大乘佛法。啊，你们去看，你细细研读南传的教典，它有十力那个十度哦，它有讲到十度哦。啊，它只是你要抓人都抓不到，可以改掉坏习惯，像那猫带那个圈圈一样，防止去乱抓。那，对呀、啊。这个没有流汗啊，真是麻烦。好，所以这个十愿啊，十愿跟十事啊，这个发誓啊，发大愿啊，跟发誓啊，那就是我们一个跟善相应哈、啊，就是使我开解如法修行。那一个是发誓啊，是我延迟佛之境界。好，所以一个是善的增上，好，一个是恶的止息。所以思维业果，你信了佛之后呢，佛虽然跟我们讲说本不生灭，好，但是因为我们还在生灭心里面，所以我们造作都有生灭。那这些生灭里面就是如是因果的问题，所以佛要我们把人生保好才好修行。好，那所以发誓。所以这发誓不是对未来，是指现在当下我就不要再去创造未来的地狱的恶因啊。所以宁以此生头次燃猛火大刀大坑刀山啊，终不毁犯三世诸佛金律，与一切女人不做进行啊。所以这么讲根本大戒啊，邪淫啊，这不只是邪淫哦，就是讲到淫戒了哈。那、啊、这个我们不细讲哈，我们把文带过去就好。那这里面要注意的就164页几个小字了哈，这个第二行里面呢，对于这样的戒呢，像根熟哈，我们立根啊，那乃至你修行久修者哈，你根性已经纯熟了，断。顿断豁然啊，一听佛的这样的一个教法，知道这个世间爱染呢是轮回的根本啊，所以一听就能断除啊。但是未熟者呢，具罪舍戒
啊，就害怕犯罪，那就舍戒。所以就是有两种啊。佛不止之啊，为什么？因为你有尊重戒法，你有害怕因果，所以有这样的因缘，你舍戒总比你不舍戒明知而去犯。啊，那第一种当然顿断豁然就不用讲，那第二种至少是佛所与这个不会阻止的，不会阻止说你舍戒了。为什么？因为诚不欲其坏法门呐，啊，所以是这个意思啊。所以这个你们就要读通啊，你们在持八关斋戒的时候也是这样啊。哪条戒做不起来了，或者八关斋戒的这个过午不食，乃至这夫妻间，尤其是年轻夫妻，有时候一方面不成就你的时候，那你就是宣说出来，那今天我就对就不做八关斋戒了。那这样子其实佛不会阻止，那也没有人可以说啊，你怎么样，不会讲你怎么样，你这样反而我们会赞叹哦，你是尊重戒法，你有意念到戒体。任何一条戒都一样，所以为什么很多菩萨戒，因为我们广学很多戒嘛，而且像这个放网，你们各位去受的放网戒啊，里面很多清戒做不来，为什么常常犯的时候忏悔啊，然后到后来一年过去两年过去，发现我好像某一类的清戒常常做不到，然后常常忏悔呢，乃至有人讲说把它舍掉啊，有一派的是说舍掉你做不到那个。那像另外法师就是说菩萨戒怎么可以舍呢，那这有两个争议啦哈。其实我觉得方便来舍啊，方便做舍哈，我不需要舍菩提心啊，这条戒就告白菩萨做不到。那这些有些像他既然是亲戒啊，你因为常常若像一次两次三次那个就是择心忏嘛，佛前忏悔，那我下次再试试看那个没问题。但是你有发现半年一年这样长期下来这方面做不到，那就在佛前告白说这条真的是没办法啊，那就这类的说法了，就是这条戒我先割舍啊，先割舍下来啊。但是记得不能在受菩萨戒的时候说啊，这条我不要，那条不要。那个我们下次讲欲求菩萨戒的时候会讲啊，你受戒的时候是全体现全体受哦，做不到是后面力缘对境，乃至你的业力发生了，你观察到这一类我根本是做不到，那才去找戒师或在佛前表白，不是在受戒的时候就挑这个不要，那挑那个不要，你就从自己的业去害怕做不到，那这样你的戒体就不完全了，所以这个我们到瑜伽菩萨戒再讲哈，那个文呐，会到时候给各位。啊，这是在执行的过程，现在这个也是在执行的过程嘛，哈，惧罪而舍戒，佛不止之啊，实在是不欲其坏法门呐，你这样子的行为法是尊重戒体，尊重戒法，啊，所以这个道理要读懂。那所以针对这个，那我们就讲到刚刚举的例，当我常常累犯，但是我是有心要做，只是常常累犯，因缘障碍也好，或一时忘记也好，所以你为什么第二年、第三年会去复戒，再去增上？因为你会觉得啊，这一年两年下来，我的戒清戒弄到底力当了，所以你愿意再去增上，你反而不会去考虑舍戒的问题。那从这个角度，我就比较赞叹，你不要放弃了。因为很多东西不是你不想做，那个业缘一直来嘛，那你只要不放弃，你只要每次去增上啊，那在增上戒回来的时候啊，在过程里面又进进退退啊，你老是择心忏悔，那个都好过你放弃了以后再说啊，那个是很没有办法再这样做了啊。所以你问我的话，我是觉得各位就努力的去做，然后常常回到忏悔。我为什么普贤十大愿要施设第四大愿要忏悔？因为它就是一个很重要的行菩萨道的一个清净的甘露门呐。忏悔得清净，菩萨戒我们下次瑜伽菩萨戒会从戒体讲起。它有犯而犯还清净啊，犯那有些透过惭愧忏悔重新发心立愿，它就会忏则清净了。好，他底下在讲二恶果圣人啊，见惑已断，引其现前，还俗取其终不破戒哈，就这个他举这个就是这个道理啊。
因为如法所戒的原因啦、啊，那将来尚可出家。啊，像我们那个鸠摩大师在那个战乱中也是被争夺来争夺去，然后被迫这个怎么样，要娶这个公主嘛。所以他像这组大德都懂得怎么这样子去防护啊，就不会去因为这样子防护，所以他没有去坏他的智慧，他坏他的功德啊，哈。所以根本一破啊，啊，则终非道品。因为很多人就在向上，就因为修行人他尊重道故，他该做的就是这样做了哈。但很多人在向上说：“哎呦，你怎么可以娶公主呢？”啊，那像这样的一个修道人就被污蔑，那怎么样？还好他有正量，他舌头没有烧坏，对不对？就是他所翻译的，要不然如果以他这个行为哦，像我们就说他这种行为，早就被一周刊报到这个跳黄河洗不清了啊。那还好，像鸠摩罗什这样子，他火化的时候舌根不烂哈、啊，叫这些媒体都闭嘴啊。要不然从相上，我们就他内部他自己已经这样在做如法舍戒了。啊，以那时候大时局那种战乱，这个国王一称怎么样，山河流血啊，更何况佛法呢？早就被灭掉了啊，所以不要从相上去看一个出家人，但是懂不懂的分别，我懂啊，如不如法，我们还是要知道啊，哎呀，对不对？但我们若起分别，但是不要起成形去谤，因为你不知道这些修行人他至于是不是自己内部已经做了这个防护了，你不知道啊，你不知道哈。好，所以这边讲根本一破，则终非道品。这边记得我已经讲过了，释迦牟尼佛的南传北传藏传，只要根本一破，终非道品。你可以还俗娶妻生子，然后继续弘扬跟你有因缘的以在家众生为弘扬佛法，对不对？但是你不能根本破了还讲说哦，你那是什么法门，还以出家众的身份在那边说法，不行，没有这回事哈、哦，这个释迦牟尼佛的教法就是没这回事哈、哦。且何忍于圣贤床相之中而作鄙秽啊？鄙秽，鄙就被人家鄙视了，秽就污秽了哈、哦。我这个上次有讲过了哈、哦，所以你自己看。就我说重点就在这个地方，这几个细这地方看懂，大家就说哦，为什么要把根本众戒哈、哦，不管在家众、出家众哈，都应该守好。那底下就是我们受用的问题啦哈。哦，复作寺院，以热铁罗网千重扎周扎缠身啊，终不以此破戒之身受于信心坛月啊，一切衣服啊。这边讲到信心坛月呢，就是说他好不容易起一个对佛法的恭敬信仰，那诚心的做外护世事供养，这些衣服饮食卧具啊，哈，一切衣服啊。那宁愿呢？我们自己堕地狱啊，就说到疾苦，这边讲说到疾苦，都不用破戒之身啊，破戒之口啊，好、哦，去受用这信施的这个布施的哈、哦。所以这段整个经文是这个意思啊。那、哦、对比啊、哦，对比啊。哦，好，您以热铁罗网，您以此口吞热铁丸啊，大流猛火，经百千劫，终不以此破戒之口食于信施坛月百味饮食啊。那口如是，身如是啊，身也不受于这个，若破戒之身不受于信心坛月百种常作哈、啊，这边就你们自己看得懂啊，就是我们不要用这个，我觉得这不用这个以众好、啊、来描绘啊，那你的亲也要注意，不用等到破戒，就这个地方呢。破戒当然是以这个众戒哈、身口意了哈，但是这个平常要守护这条戒呢，就是像我们出家人啊，在这个像破戒之口，所以今天一整天哈也没诵经哈、啊，
然后那边讲讲这个政论哈、啊，讲这个疫情如何如何哈、啊，讲这个这个信师的很多这个东家长西家短哦，他也没破什么，根本他也没毁谤啊，对不对？但是人家一吃饭时间就很准时到桌上那边唱哦，南无供养清净法身毗卢遮那佛啊，没有犯啊，因为我没有犯众戒啊，啊，那给我吃的很心安呐、啊，啊，这样不行啊。那身也一样啊，哈、啊，你也没有在止观，你没有拜佛，啊，那你也没有为众生奔波要做慈善，啊，啊，啊，等到这个打板身一起来，哦、啊、哦，你就起身就去吃饭哦、啊，这个也不行啊，啊，虽然没饭，但是我是说，有位信师难消。所以信师难消，后面讲的当然是说，为了怕犯这条戒，那我自己种菜自己做，这样总可以的吧？当然不行啊，因为佛释迦牟尼佛还是回到刚刚前面讲的，释迦牟尼佛自戒不是这样啊，啊。所以前文做事的这个做这个誓言呢，那在这个地方讲这个做誓愿，啊，那所以做愿如是啊。正所谓愿中永烈之意哈，因为我刚刚讲嘛，愿哈是要跟善相应的，你发愿，可是后面要有力道，就是这个誓啊，啊那个力道呢，基本上你看这个誓的这个力道，都是为了防止你往下坠嘛。你看愿是不是要你往上爬？那这个誓就是 hold 住它，叫你不要往下坠，就是这个意思啊。好了，这几条。大概就是这个意思了。乃至这个你们要拜师父，有时候我们也是常常我们讲说，我们当福田让你修，我们是净田让你们修。有时候我们被拜的也是很心虚啊，所以我们就常常宁作铁锤打碎死身哈、啊，不以破戒之身授于信师檀悦恭敬礼拜啊。那这里面的发言也是跟我们讲啊。基本上，有时候你们这样的礼拜，跟我上次讲的头波那概念一样，啊，就是愿你早得佛道哈、啊。当然，在南传就只有出家众对在家众祝福了，哪有在家众对出家众的祝福？其实在家众对出家众那是期许了哈、啊。那一样啊，你们拜的时候，难道我就坐在这边，哦，我就娇慢吗？没有，你们拜的时候就是那个意思。你们那一拜，其实我们如果真的没有修正的人被拜的也很热闹哎，人家直接电脑拔出来，从神坛跌下来，所以自己要很清楚自己的修量跟正量。我们等下会讲修量比量哈，你是很清楚的啊，你会很清楚。除了你不觉，要你的比量、你的限量比量，人家一拜的时候，这个清清楚楚了，只是我们不觉哈。所以这边讲啊。这个在先德啊，在古德哈有讲啊，屈身而礼，直立而受，苟非有己立之，有以立之德，其害非细啊。此药石之论啊，药石就是在修正嘛，在治病嘛啊。今人为供养受人之施啊，犹或生残，以礼拜。无损他财啊，恬不知愧哈、哦，所以不能用这样的心情来接受啊、哦。所以不能讲说这个我没有接受你供养啊，这个礼拜就没有问题，不是的哈、哦。我们刚讲我们在受人供养的时候都会有这种惭愧心的，那在礼拜这件事情也要从我们自己的德恨里面去检查。这边从讲的就是我曾经有看过我们出家众这个讲来是很麻烦的、啊，就是
又在录影哈，早期我们那个僧团呢没有讲到那么细啊，就我们碰到一些大功德主的时候啊，就是那个对，就是他本身就是那时候大功德主，他就舍财啊护持长期护持这种道场，所以他是真的啊，这样的这个居士真的有他的一个善根，但是我们反而出家众在里面。不知道那个心啊，是客气还是不懂戒律，这个有待商榷了。就赶快下腰去扶起来，然后就跟他打工作揖，就在讲这个了。就是这个地方不受恭敬礼拜，他讲的是你在修行上没有认真在修行，那接受这礼拜，我宁可把自己的身给毁灭掉，把这一身出家众形象毁灭掉。但不代表说变成客气，就不要矫枉过正了啊！所以我就看到这个，赶快去扶这个训师，这个大功德主啊！不，你莫那么了，你得跟两个家对拜啊！这就要讲这个，乃一生达拜，甚至礼天神敬白衣哈，既无咎于破戒之罪，就你。根本你不了解这条戒嘛，所以破戒之罪，你为什么我不犯这条，那你这样子做，其实又更败坏出家的仪式了。愚惑，就是愚钝呐，就是愚惑也哈。所以后面这个先得有言，屈身而礼，直立而受，都不是有己利之德了哈。所以其害。非系此药石之论也哈，所以就要讲这个意思哈。今人为供养受人之施，犹或生残以礼拜，无损他财，恬不知愧哈，这不行哈。好，那么复作誓愿，以百千热铁刀矛，挑起两木网，终不以此破戒之心啊，是他好色。那所以这边一路从这个前面讲的身跟口。那这边开始讲到眼睛，好，你眼睛看哪里？耳朵你听，嘴巴你讲，你的这个眼耳鼻舌身在对应这个整个境界的时候啊，为什么讲得那么严重？其实合住这边讲，就是五根对五尘啊，眼耳鼻舌身对色身香味触，你都以破戒之心为主啊，为主，破戒之心。我们之前在讲这个淫戒的时候有讲啊，就莲池大师那时候讲啊，不是要等到这个男跟女跟和要接触的时候才想到那个众戒要来了，就形成众戒之前，很多的这个你的欲的爱欲欲界的欲爱心就没有在对峙，那欲爱怎么来的？不是碰到男相女相现前。男跟女，男生女生身体的生魔处已经在犯中罪了，那男跟女跟现前已经犯重了哈，那破戒，那都太慢了。这个欲一路的前方便，等流是什么？眼睛啊，喜欢看长发飘飘的，啊，喜欢看女生穿这个露背装的，喜欢闻女生啊这个香水味的啊，那女生看男生也一样了，然后喜欢闻男生的那个费洛蒙，啊，男生练肌肉，眼睛那时候莲池大师在讲了，你频频回首，然后看了一眼还不知收回来，啊，那越走越远，你越看越远啊。那时候就在讲这个了嘛，你的戒是怎么防护的？所以这边就回头来对应这条戒，约五根对五尘，皆以破戒之心。就是你的欲心嘛，啊，你没有守住你的看好你的欲心所，啊，你的欲心所，因为我讲维识的时候有欲心所吗？啊，欲念定慧圣解，你的心有这个功能，但是你偏偏你的欲跑去跟贪嗔相应了，啊，所以没有跟定慧绑在一起啊。啊，这时候就是已经没有在持戒，所以那时候在讲五别境的时候，虽然没有戒这个字，其实他是讲定慧的，在讲定慧这件事情。所以我们是什么放网戒，从向上生口的戒，先一路讲到破戒之心，讲到心，你就是观察跟抉择啊，啊，所以一根为正，
他就是一个国家的领导人。眼耳鼻舌身其实是意跟为政，他是发号施令者。所以十人百味进食啊，前以破戒受人供养而言啊，那这个地方是以习自己的拣择心、贪心、邪心、贪着滋味而言啊。所以贪着滋味即是破戒的心啊。所以我们在其实这时候我们已经读到一个味道了，所谓的破戒就是失去觉照嘛，跟贪嗔相应嘛。失去觉照就是与贪嗔痴的痴啊，那你与痴心没有让它这个起觉、起作意、起观照力，那随顺的是贪嗔而造作身口了嘛。啊，这边破戒是你可以挂号写失去正念了，啊，失去觉念了啊。所以为什么在斋场常常放佛？但是有时候这件事情啊，你的心若没有练起来啊，练习，你没有看到你有这个问题的话啦，你的舌根的习气的话，那你的心没有在训练觉照跟相续力的话，那斋场放佛号很多人也是假卡杂杂叫啊。有时候我看那佛七，有时候大家可能修行很用功，饿的时候，他到底两三天到第五天、第七天，那佛号有没有真的修行？去看他们吃饭，看你们走路，看你们那个进大堂那鞋子摆放就知道了，那整个心是散乱的啊。吃饭吃到那个佛号在放，其实你没有听到佛号，你的重点一直在味觉。其实你们未来，我现在讲佛七好像离我们很远哈。我们很久没有参加佛七或禅七了，为什么？这时候你就知道福报很重要了。我们现在没有办法办佛七，但在家练习，不要一直依赖道场。时间到了，不要一直依赖道场啊！自己在家的时候放佛号，啊，那吃的时候虽然知道那个味有味觉啊。但是我现在慢慢变成觉味，啊，把倒过来觉你的味，啊，这个味，啊，你知道那个你知道那个味道，但是你重点不在那里面相续，你相续到佛号，而且你每一口哈，或者这个味道的味，加上法味的那个念佛的味哈，那也不用思考，就是顺着佛号，哎，也不用太用力，没有你，因为你耳朵听。其实就是在念佛的，你不用念得很用力啊，因为你的听就是一种念的嘛。为什么叫嘴巴念？耳根圆通不是那种念吗？不是嘴巴的念啊，所以耳朵的念觉、那个闻觉跟你的味觉绑在一起，那这个众因缘和合的时候，你是以这样的心啊，在喂养你的八万四千虫嘛。不是我在吃饭啊，所以这时候呢，其实你的这个就不是跟贪着滋味相应了，是跟念念觉相应了，而那觉又起一个六字洪名叫阿弥陀佛，然后很殊胜啊，啊，所以修行这样修嘛，啊，持戒这样持啊，这时候到底是念佛还是持戒都有啊，那就是念念觉，所以那后面六根其实后面的这个叙述你们自己看的哈。自己看，如果看不懂，你再问我。我把这个重位讲，重点讲完。其实后面主要在讲，后面讲耳鼻，前面讲这个舌根嘛。那后面讲耳鼻五根亦复如是。问，我们自问自答。好，受时一节，你看一段时间啊，有人一节是十分钟，有人是一个钟头，看你饭怎么吃了哈。前后言之啊，意。是相烂，啊，所以说前面跟后面呢，没有不融通的地方。怎么说呢？好，前以四事类说，我们在前面那几条，不以此身此口受这个百味谈这个信施，此身去受那个床，哈，前面在讲的那个四事供养，
好，盖主要是不堪应供而言，啊，施主做世事供养，我们那个那时候的牲口不堪这个人家的这样这个应供，要记得哦。所以那前面那几条事是在讲这个，我不堪，因为坏了谈信师谈乐的信心。那这个地方呢，后面的六根这一以这166页这边讲的是主要啊，盖主啊，这主要是在讲你不能自勤啊，没有看得见，你这时候没有面对谈乐心思，是就面对你自己啊，自勤而言，所以这没有相烂啊，一个对他，一个是对自己啊，这样没清楚，所以我在讲哪里吗 ？OK， 所以这个主事大的讲得很清楚了。它前后都是我们要有这样誓愿力，没错。但是166页跟164、165页不一样的地方，好，就是讲前面是对心思的不堪受世事供养，坏的心思信心。那这边是自己对自己在饮食受用的时候，你自己知道你有没有犯戒，你有没有在用功。啊，这个修行就是这么细啊。对外对内都要一致啦。最后我们把这讲完哈，复作誓愿，愿一切众生悉得成佛。好，前面讲前四度，前四是制度，今一度人。好，前面四个一段文，第一段文，第二段文，第三段文，有四段文哈，前四啊。把自己管理好，那最后要发什么愿？愿一切众生悉得成佛啊！所以又回到这个菩提心了啊！那这条就是度人，所以你看我们菩萨道有没有很注重自度的部分？我们自己要把自己很多的这个粗糙细微的这个烦恼都照顾清净了，那最后希望一切众生悉得成佛。自利利他，具成正觉。若无此事啊，回向佛道。那你前面持的那些戒，就只是在自利而已啊。所以，前来诸事，只是人天福报而已。乃至你了不起，就变恶圣小果，度生死。所以，这一条戒也很善巧的，就是前面的自利的断恶，最后以此戒的清净，最后回向，希望众生都能成佛。修任何法门都要这一句的，啊，所以这条主要就是他做一个示范。你有一点点修行的功德，最后都是愿做誓愿，一切众生皆得成佛。啊，好，这主要是在讲这个。如果菩萨不怎么发愿啊，不是这样发愿，那就犯亲垢罪了哈。那所以我们这条戒讲到这里哈。那下次37，这个冒险泛滥啊，去游行这个要戒啊，我们也下一堂课再来讲。所以啊，我们听闻佛法其实一段时间了哈。那现在讲到这个发愿发誓，就是不断的在提醒自己了。那一开始我们在建立，我们在讲戒入戒持戒的开始，你看我们前面有多少道前基础啊？那道前基础是从那个学佛者，听闻佛法的要入门之前，你是不是应该观察老师，观察道场，然后观察完之后就观察我有准备好吗？我如果是要来学人家的东西，要来求法，那我是怎么样的人？这些道前基础我们大概。就是彼此要观察，那观察最后就进入到抉择了嘛。那些抉择就是慢慢就从这个地方，你一定是从抉择好之后，你的老师啊，还有你自己准备好了，那都从听闻开始。那听闻里面就告诉我们，你现在的抉择不要只是抉择这个人而已，这个人他的内容，他依凭的教法是什么？那就是有所谓的佛菩萨声闻，啊，其实让菩萨拿掉了，就佛，啊，带着他的声闻，啊，弟子们，那当中有两类的人，哈，啊，这过程里面，这些声闻里面，若有人听了佛的教法，学习这个佛，
他愿意成佛的，或者说有一类没有听闻佛的教法，那最后他也走向佛道的，啊，例如像圆觉，啊，像老庄思想这些人，他没有佛的时代，可是他有圣者的思维，那最后走上成佛的这个角度，那这两类的人都可以叫做菩萨，啊，所以只要是往成佛的角度，啊，从声闻缘觉乃至在凡夫的时候，就是无暇在讲我们了，在听闻的时候，我就要抉择，我是要依凭佛的教法，所以这时候抉择的时候，第一个信就出来。所以你听闻一定是从十种生命的空间啊，佛声闻、佛菩萨缘觉声闻，然后六凡，有这六欲天啊，六种境界。啊，天人、阿修罗，哈，啊，这个畜生、恶鬼、地狱，啊，这个十种空间的众生，我的皈依，我的皈命，什么叫皈命？我的生命必须归向哪个地处走，往哪个方向走，叫皈命啊。那或讲皈依，所以这些都透过闻，然后你就你的现状，你现在的现状啊，缘起。那你佛去跟你教学，你所听闻的这个理，第一个是什么？一定引导你思维苦啊！你去透视你自身的存在，跟透视过去。乃至推理未来，啊，这个理佛跟你讲分析的苦，一切的存在，啊，现状不是只有你哦，啊，不是只有我而已哦，还有一切法。我们在听闻的时候，记得你要如理，那最重要的就是闻思啊。那这个苦集二谛呢，你要去看，所以这边讲的理呢，就是苦空无常的这些道理啊，所以你一定从这个地方入门啊。那苦空无常这个苦集二谛呢，还开展到这个你结业的这个苦报是怎么来，因为迷于这个原理的无常，以为常，那以这个常见的这个心呢，去用贪嗔痴去造作，啊，因为以为有我嘛，那所以以这个我的主体啊，去对于他啊起自他想，那自他之中啊有贪爱有嗔恨，那就在里面造作了啊，所以你现状里面这个我是怎么样的一个造作的啊，所以告诉你。其实你只此为我，你不如理的时候，这个我呢就跟你讲苦集二谛啊。苦怎么来的，原因是什么？那我们现在讲持戒，就从这个原因里面开始慢慢要去逆转了，好，开始慢慢去逆转啊。所以出一闻起如理思，所以你的持戒呢，你要断苦要从这个原因去找，那持戒就在这个地方先断啊。那这个地方你的原因，你要不要去观察这个思维观察啊？这个如理思，所以我们清净无法这个只是初步产生一个基本的证件而已。那闻思之后，这个清净怎么来的？清净的智慧怎么来的？你要修啊，闻思要修，那修怎么修？所以净慧生不是说闻思如理思就净慧生，这第一步啊，我们先逆转我们本来错误的观念。它是一个不断循环的，但是要讲出啊，我们一开始都是。从闻那抉择信仰，那
基本的清净的智慧产生。那在产生这个智慧，你要清净，你要不断的修啊。那从这个地方来了，你的修既然是从头到尾不离开你的主体，那你的修也是不离开这个主体啊。所以一开始苦集二谛，那好了，那你这个地方，你这个的缘起是什么？所以这个只是道理，你这个以为有我这个道理，想告诉你，其实你就是一个缘起所生。可是现在缘起，你要执行面啊，你这个你要观察，你要修，其实就是针对这个你以为有我这个地方观察你的缘起。所以你缘起有顺缘跟逆缘，可是你现在慢慢知道为什么叫顺要逆，顺你的意妄想的叫做顺缘，违逆你的意。的因缘叫做逆缘，世上有没有顺逆二境啊？你名为顺逆二境，因为是有这个啊。那现在既然要修这个，要突破，我们讲修就突破这个，那你就是要随顺。我现在没有办法横顺众生哈，众因缘所生还没有，我就先随顺我自己。我面临到。从这个外境我们讲 VS 好了，力缘对境产生顺逆的时候，这个地方就所谓的境啊，你怎么去净化？随顺随着这个境界啊，随顺所谓的顺逆二缘啊，顺逆二缘都是你的修行处。所以你发现顺逆二缘的时候，就一定你心中有喜欢跟不喜欢，就我们讲可越境跟不可越境，就是造成所谓的顺逆二缘。你要先知道这件事情啊，我先从这件事情我先觉知嘛。我现在讲持戒的前行，就是这件事情啊。我觉知啊，但你先觉知这件事情，所以我讲你随顺的意思哈，其实我现在拆开来讲，你随顺不是轻轻拆拆随随便便，不是你随着你的因缘啊觉知哈，顺逆二缘。但是对顺逆二缘觉知之后要怎么样？先不要以贪嗔痴去相应了哈，先不要。那这里面即便起来的时候，其实这里这个你现在的内心的状态呢，你就要去抉择哈。所谓的顺叫可越意，不可越意。好，我现在把这个拉到这边来，你内心在抉择了。所以你第一个念头要知道啊，从境界啊，你的内在产生这个部分，你先不，你就是要你的修行处在哪里啊？不是把它擦掉，不是去遮掉，是看清楚啊，去看清楚。
那这个抉择看清楚的时候，其实就是用智慧哈去抉择、会分啊。先不随妄转啊，先不随妄转。你要照见这件事情，所以我们刚刚在念用，当这个起来的时候，就是在照见，所以你不用特别说我要照见，不用，这个东西就是在照见。那它后面就是我们在如理思的这个法，就在这个时候用上了。如果这边叫明文自相的话，那这个地方才是你功德，这个变成你法。能照见的这个慧才是你要的哈，所以这个我们在文法哈、文思哈，在修的时候，其实你的这些法变成你心中的一个智慧，能照见啊，这个才是我们要的，是取这个慧啊，啊，所以那慧是跟法是在融通在里面的，法你不能讲是这边文字波瑞啊。好，这边已经是观照波瑞了，啊，对，观照波瑞了，啊。那所以抉择分，一定修行就是随顺抉择分。所以这边有没有在分别？从这边就分别了嘛，就知道了嘛。可这边也继续在分别啊，可这边分别是要跟定慧相应的，要跟定慧相应的分别啊。所以我们不能离开分别啊。所以这边的抉择是跟这个相应的，它不是跟那个以前我们没有闻思的状态、没有听闻佛法状态的那种跟贪嗔痴的分别啊，啊，所以因为你有贪嗔，因为我这个我哈，学佛前的我跟学佛后的我，其实贪嗔都在嘛，贪我叫做顺境，嗔叫做逆境嘛，所以这种觉受都在，对不对？都一直在分别啊。但是现在有一个分别，里面有一个正分别，是因为有一个不随他转。那这不随他转，因为我们现在的文字就告诉你，那些都是过去的习性，啊，那些习性是因缘熏出来的。那现在一样，用现在的这个缘起正缘起，啊，再把它反熏，啊，所以现在也在分别，我很清楚。那这个时候分别就是在对治这个贪跟嗔了啊，所以以这样的智慧啊，这个地方就出来了。所以我在讲说，虽然有定跟慧，但事实上这时候就是在持戒了，就在持戒了。那什么真正的时候才是我们必须要知道啊？一直要到。见到物我空法空，见到物我空的时候，才是真正的修道，才是真正的修道。在那之前，底下修道为什么写黑的？就是我们还不知道这个地方，我们还要经历过这个。立缘对境修，立缘对境修就是这个烁烁而思维。好，又告诉各位啊，从一开始的修学啊，随顺啊，抉择分，到见到的时候才是真正的修道。在那之前，其实我们就是要烁烁啊，立缘对境修，思维抉择分。他不是九一次，所以这个烁烁思维，这个在瑜伽菩萨界又会再讲一次，尤其瑜伽菩萨界常讲这一句，啊，此是菩萨正所应作，此非菩萨正所应作，哈，所以烁烁而思维，又只是在一直在告诉你这件事情呢是要练习的，这件事情是要不断的练习的。
所以抉择分也就是在会分啊，我们佛法最后在萃取的是这个东西啊，是这个东西。而这个东西呢，真的不要等到说我要见到才修道，没有，你所有的见到最后悟后，这见到就悟后起修了，悟后起修，但是不是等到这个时候啊，是现在就在练习这个事情。好，那烁烁思维，那还是回到来这边，我这边你们已经看到了哈，就知道这个，我现在的这个我呢，是在观察缘起哦，跟前面学习的我的现状已经有点不一样了啊。好，那烁烁思维什么呢？就思维。我们讲的那个照见哈，用法来观察，来烁烁观察哈，来烁烁思维观察这个东西，观察这两个，用这个智慧，烁烁的思维就在形成这个智慧嘛。那思维什么？这两个东西。当你的这个我的缘，你的内心的缘起啊，我跟境界这个缘起，这个什么缘起呢？你的阿赖耶缘起现起的时候呢，境界 vis 我，你的阿赖耶，你的阿赖耶缘起出来的时候，例如我刚刚讲的那个发誓，那个眼根啊，这个色，外色的境界，啊，外色的境界，眼根，啊，色，根，眼视，啊，这个三根合的时候，你要看到缘起，内心的众因缘升起的念头。啊，你过去学习的这个种子都串出来了。若假设色、根、尘，这个色这是尘，根、是。那以眼识来讲，哈，过去这过去的种子串起来的时候，你烁烁要现行之前。你的作意力就很强了，你的作意一次一次会比很强，作意处出来的时候，这时候限量你是看不到的，要等到受出来的时候，想出来的时候，受想基本上同时出现了，所以这时候限就是在指这个，其实这个作意处就是限量，但是我们看不到，通常在第二念的时候，限量一出来的时候，很多人怎么样？直接就变成身跟口了啊！直接境界一触动啊，你没有思维观察，你就变成思，就一路的变成身跟口了啊！你的思业里面的一个。缘律，你少了一个决定。思业我们分成三段，我们现在为什么要持戒？啊，因为在这个地方缘律心，你的攀缘心很强，你分别了，但是你没有正分别，缘律就是在分别。你的受想一出来说，我逆境、顺境，哈，在受想说缘律决定，那就发动。牲口了，所以你这个人没有在观照持戒，因为你的思业这三个阶段你是非常之快的，啊，作意处受想牲口啊，没有在持戒了。那现在的限量出来了，你的比量就是我们讲决定，你的决定思里面呢。现在有了一个你过去的
你这个我也是不定的啊。这个所谓的我就是这个化成这个缘起啊，阿赖耶的缘起啊。所以你过去的串习，你有这个念；你现在学法的欲，有这个兴趣。你多了这些东西，啊，所以你比量，就是我们这些东西的比量，在这个到底定慧，这时候分别不是在这边分别，你的分别是跟定慧相应，啊，不是跟贪，这时候受想贪嗔的不相应，你这时候产生的这个决定心在这个地方转啊，你有经过这个净化，你的净呢，就是在指这个，最后产生圣解。此当作，此不应当作，一定是决定了啊。你每一次的力缘对境的时候，都能保持作意，那这个地方定，这个地方是看着，然后这个欲呢，基本上是你有欲恶心这样去做哈，那用这个智慧，那个慧就是在这个地方，那最后决定了啊，这个就是你持戒坚固的地方。如果没有的话，有的话就是跟这个净相应，没有的话就是跟染相应。染就是我们刚刚讲的，你的限量没有经过中间的正比量，好。这个地方都没有的话，你就不形成比量了，就是非量了，就是跟贪嗔相应的啊。所以这个染基本上就是跟非量相应，那这个净啊，就是我们讲的正确的思维抉择的比量，限量在此。所以不要把唯识的最严格的定义说没有啊，限量是指那个呢，圣人的限正量呢，没有啊。那这样就不用修了，啊，所以为什么在道前基础，这个综合八大是要讲这四句，好，他还是告诉你，你在凡夫的时候就要烁烁思维这个限量跟比量，你所谓的现在你要如实知道你现在的状态啦，你现在的贪嗔的状态，我看着它不随它转，那现在。就中间的就是我们这些文如理思就在这里啊，那不是只做一次啊，烁烁的抉择，那最后你在限量比量的时候，你的限量一次一次的限量都不同啊，那比量你要每次调整啊，因为缘起这边的缘起不一样啊，但是因为你这限量比量每次的限量比量，你还是常常在文思你。所以要常常闻思啊，你不会只限一次比一次啊，啊，所以这个限量比量修，才是我们讲的修道。我们不是在讲圣者的见道起修，我们现在从现在的限量比量修啊，啊，所以你每次的限量比量呢，现前的智慧跟慈悲呢，啊，这个是要经过闻思的较量功德。啊，所以你的笔必须还是回到文思啊。如果你这个笔呢是随顺的过去这个受想，你的分别，你这个笔还没有经过这文思的练习，你每次限量所谓的笔就是从这边，那这个笔量就是非量，它不是如理的量啊啊。所以你的限量笔量还是在讲抉择。我本来就分别了，那所以分别从这边走，可现在的限量比量，限量出来之后比量，你要抉择啊，正抉择啊，正分别啊，所以一样还是不离开我啊，这整个就是我的代表嘛。但是说现在的我跟过去我不一样了啊，现在已经是如理思维了啊，如理思维。好，那要做多久？第三个，如是生及受用福德，啊，常无间断，啊，所以你这一生，啊，就是你的生有所谓的
身心世界啊，身包括心啊，身心世界啊，身心世界啊，所以你的身啊，现在是设法，但是你身里面包括心的世界啊，那心呢，你的这个受用就。你的受用就包括这三个啊，那这个用能不能增长福德啊？受不是现前的受想，你像现前的受，你这个用它而已。这个用最后看你怎么造作，所以这个用呢，包括你的造作啊。这个造作就要讲这个，这整个就是行运啊，内心的你怎么造作啊？所以你的这个身及你的受用，最后。这个受只有享受这个用啊，但这个用里面也包括未来啊，你的福德啊，所以这三件事啊，你目前的身啊跟受用跟福德这三件事啊，这三件事，你只是我们讲修道是在修什么？就在做这四件事了啊，现前的身啊，过去啊。你的修善修善造恶，那跟三宝的因缘啊，那得人生啊，那得人生里面呢，我们都得人生，那每个人受用不一样，福报不一样，受用不一样。那现在就这个过去的业报身现前，我受用它，那我怎么样再继续在受用福德的时候，我的身受用福德怎么样慢慢让它舍身？舍受用，舍福德，我怎么样利用这个身，这个色身呢？去护这个身，不要犯错，啊，那这个舍呢？舍身不是把身体毁掉，舍身体造作恶的部分，啊，那你受用的时候舍受想贪的部分，那福德舍这些福德在受用的时候不要舍。不要去贪着它，哦，不要去贪着它，哦，所以这个舍是跟持戒，哦，不要去造恶业有关系，哦，身体不要去造恶业，受想，哦，不要去执着，那个福德不要去爱着，哦，那护这个身，因为这人生难得，不要去破坏它，哦，所以持戒也是在护这个身，哦，不要败坏得太快。那受用的时候，就是我们讲护，就刚讲发誓愿力那个愿跟誓啊，就护。那护就福德，我们习福习缘啊。那第三件事情，净，我们讲的净，你在断恶，在修善，舍是一种断恶相，护是一种修善的相貌，所以断恶修善，从你的色身。在受用福德这三件事情的时候，你的身的存在，你现在受用的状况，你整个福德的多寡，这三件事情，啊，第一个止恶，第二个修善，啊，所以这样子，你未来的身跟未来的受用跟未来的福德，啊，就跟恶不相应。跟善跟相应，啊，所以我们为什么要发那个愿力跟势力，啊，就在舍护之间呢，不断的把不好的舍掉，把好的要保护好。那这个断恶修善到后来要进入到净化，净化就是我们讲的无我的智慧啊，啊，不是我这个色身贪着在受用福德，所以《金刚经》讲。不是我在菩萨啊，我们现在我要修行菩萨道嘛，现在这色身啊，菩萨不受福德啊，所以这净化啊，你在断恶修善的过程产生的一切的功德相呢，你心无染着，那就在以无所得心在断恶修善这个净化，那这样要怎么要烁。而修道啊，增长。那如其所应，所应就是这些啊。你过去所做，现在所受啊。那现在所受的受想，怎么受怎么想，那就跟定慧相应了，啊。去跟定慧去
进化这个受想，啊，那这件事情要不断的增长，啊，不断的所应，就是你的限量比量啊，所应而休息。所以你的所应啊，就是这些限量出来的时候，你怎么休息？就是比量较量过失，较量功德。过失就是在做舍啊，较量在比量，这过失在哪里啊？对不对？那较量功德，佛的功德，佛的思维，那就是在做这个比量，就在做这个护的功德啊。啊，所以我们讲的说，你现在的这个所印啊，你的限量比量，就是你的修行处了。所以你起分别正常，但是你在分别的时候，你要记得这个身。怎么样让它变成未来持戒身会更增长，会更清净，会更增长？那这个受用未来怎么样会更清净，会更增长？啊，那福德最后怎么样变成我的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的资粮，变成一个清净跟增长？啊，所以在做的就是舍护净长。好，这个四件事情啊，所以你的这个所应处啊，你的相应处啊，限量出来的时候，如你的思维比啊，这比量啊，限量比量啊，那个量就是你的状态了，你的内心的状态你要很清楚啊。为什么这堂课要跟各位讲这个？因为我发现很多人这个修行啊，忘了带了，还没有习惯带这个。很多人修行呢，都希望内心不要起波澜。可是如果以不管藏传的中科巴，还是我们现在讲成佛之道，都上过了。没有限量比量这件事情啊，你心里若一滩死水，你怎么修行？你怎么修行？啊，所以这些都是所谓名为烦恼，是因为你有我跟我所，有顺逆二境，才叫烦恼嘛。那烦恼就我们这样修行啊。如果你没有烦恼的话，就代表你是圣者了嘛。那圣者的话，怎么还会谈到修行？就不用修了嘛。所以有烦恼就是正常的啊，只是说你要不要觉知你的限量，你要如实的觉知啊，如理啊，好，那个理啊，不是只有道理的理，就是你自己存在的现象，你要很清楚。所以我们就在讲这个唯识之前，为什么要讲到那个缘起啊，那个业果缘起？因为整个阿赖耶识的这个现这个相啊，现这个相呢，基本上，哦，真的是一直去撞到，基本上呢，就是在业果的一个道理之下，一个现象里面呈现内心的一个状态啊，所以现内心的这个有这个现象呢，现这个相呢。基本上它不离开前面讲的业果缘起啊，今生所受啊，你的一些受想，过去所造啊。那过去所造，就我这么讲了，这过去所造是从底下冒出，就我们安立一个阿赖耶的这个东西，告诉你这边冒出来了。那冒出来你怎么样去面对它？你是要染跟净，你要怎么相应？那造作牲口完之后，又回到你未来因缘成熟，它会再现啊。所以你要净化它，就是这个第六意识啊。第六意识你怎么运用啊？啊，你造业也是这它嘛。那现在修业啊，要修正也是它啊。所以不要害怕念头起来了啊，不要害怕念头起来。好。那这个三个句子就跟各位讲，啊，它三段思维啊，三段思维。那最后这第一段，第一段是我们告诉各位啊，
你要先接受如理思维修这件事情。那第二段呢，是告诉我们各位，你的原来的这个贪嗔的分别，现在转成定慧的抉择分别啊，而且不止做一次啊，烁烁思维，限量比量啊，你现前的这些心理的相状，那较量过失，较量功德，这个就是在持戒了。那持戒过程如理烁烁思维修呢，就是在做这些事情。所以你的持戒就是在舍种种的我爱、我见、我贪、我嗔啊，所以那些律于戒啊。那护呢啊，就是你增长你这样的一个，你在舍、在割舍啊，在持戒，那你怎么样去护持这样子的善根？那你要多修善法啊，多修善法，你要护念它哈。那从善分啊，多。那个善的这个角度去多修啊，所以断恶修善哈，一个舍一个护啊，那这过程呢，不断的去进化啊，进化就要回到如理思维了哈，要思维这个无我的法则哈。那最后慢慢的就会讲到长啊，所以瑜伽师地论我们会就这个地方会再讲一次啊，增长的长。因为持戒为什么会最后能延迟境界？因为你按照这个舍护进，那最后它会慢慢增长，哈，慢慢增长。他这个也是在解释唯识的现象了，就是很多东西它所作不失了哈，而且它会这个种子它还会变成增长。不管是善业恶业，一颗种子它会不断的增长增生啊，也是在讲唯识的现象啊。好，那所以持戒的功德必定还会往这方面走啊。好，那我们先看37条，冒险这个冒难游行啊。若佛子啊，常因20头陀冬夏坐禅啊，因为我们最近才刚结束结下安居啊，所以这边这条戒是告诉各位啊，要常能静下来的哈。那若以这个佛智来讲，就是20修苦行。所以头陀呢叫做多多啊，度多啊，就是翻译的名字叫度多啊，就头陀的语义。那抖擞啊，精神抖擞，那其实就是一种，我们菩萨有一个叫远行地嘛啊，用远行啊，远离圣行啊，那圣所称叹啊，那远离呢，基本上远离世间呢啊，去做一个加行啊，做一个加行啊，所以。他就有几个状况哈，第一个啊，阿兰若哈，你在近处远离世间；第二个起食啊，你不照做哈，你就是去化缘起食；那第三个次第起食哈，你不只是起食哦，来次第起哈，不会东挑西拣的哈。所以是呢。一时日中一时啊，我们日中一时那进阶了啊，只吃一餐，就是五斋受食。那五节量，那六中后不饮果蜜等浆哈，就是我们讲过不食了哈。它不只是那个这个过不食，就是它第四个一时，它只吃日中一时那。过了这餐后面就不吃了啊。七粪扫衣啊，你穿的衣服呢都不会去照做新的啊，就是去化缘人家舍出来的，那你把它重新整理过的啊，粪扫衣啊。第八啊，只有3衣9衣总捐助啊，你把佛陀传给我们的这个袈裟啊、幔衣啊。
好，所以不只是粪扫一哦，那第八个就你只有三一了哈，这个五一七一九一，那第九个啊，总监住啊，第十树下住，第十一落地坐哈，第十二但坐不卧哈，那冬夏坐禅啊，大寒大热常阴静坐啊，就是不受天气的这个影响啊，就是常阴静坐。那这个部分呢，整个就是我们一个修道人到后来这个整个十二个现象啊，都是在往修行的地方啊去行化啊。由行化物，无妨损也啊。好，那么这当中呢，结下安居这个东西我们就不讲了。有关羊脂啦、早豆、三一波聚啦、习藏啦，这些就是我们在外出的时候常要做、要用到的东西哈。啊，所以这个地方不跟各位讲哈。那布萨重点这条戒的后半段哈，布萨日哈，心学菩萨半月半月诵哈，布萨诵十众四十八千哈，所以各位现在也没办法聚众，但在家自己可以诵啊，所以这边讲一人诵也可哈，乃至二三人集众，那现在是不可能的哈，现在这个状态。那所以自己诵的时候就在佛前哈，那如果集众的话，一人要高坐，要高坐，那代表这佛在说法的样这个声音哈，把他法给传播出来。那听者呢，就是下坐在下面，各个披九条、七条、五条袈裟。那居士呢，就是披满衣啊，那么结下安居的时候也应该这么做啊。啊，所以这边合住就不讲了啊，这边就是我们出家众的衣了啊。那再来呢，一百七十页里面讲，我们要去住山林、住阿兰若处的时候，也要把眼睛打开啊，观察一下。啊，行陀陀是前面讲的那几样了啊，就是一百六十八页讲的那十二项啊。你要总监啦、树下啦，乃至阿兰若啦，啊，你要去乞食啦，啊，要入村落，你要去看。像恶国界，像这时候你没事就不肯去阿富汗嘛，对不对？所以恶国界啊，乃至现在整个在这个在淹大水的地方，你也不应该去啊，啊，那所以这边讲的难处了。那这难处呢，就是我们讲的。啊，整心律去菩提啊，人道我们人生难得啊，人生难得。那所以这个虽然我们知道，就我们这个贪爱心啊，我们知道这是一个臭皮囊，但是如果以圣道的角度要修学的话，这个就是叫法器啊，哈，所以不要这个不慎游行呢，甘心邀视啊。这样就轻抛难得之身啊，这样是不行的哈，这样是不行的哈。那真正行菩萨道无所畏惧的话，他不是以轻抛的身，他不是，你这边在讲自修嘛。那在利益众生，如果他都能突破而入显处，像现在我刚刚讲的，那现在的疫区，你有些医生护士。啊，那个无国界医生乃至像我的老师哈，去那边去疫区哈，去救灾、去教化，那这个就不是这个讲的嘛。啊，你自修你就不要去难处，但是你要行菩萨道，你就是要往众生苦难地方去啊。啊，这个没有相违背了，不要说在利益众生的时候再讲哦，没有啊，这个第几条戒讲说我们不要往难处去，那就没有读通这条戒的意思哈。所以我们讲故入者嘛，犯轻垢罪。好，所以这边不同于这个地藏菩萨，地藏菩萨入地狱，他不是故入啊，他是发愿入的啊，他没有故入啊，哈，好，所以下堂课讲三十八，好，这个尊卑次第戒啊，那白板可以擦掉了，好，大正经起立，向法师问讯，啊，礼佛一问讯。我之前讲过嘛，大家不要以为打疫苗就没事，基本上你还是会染疫的啊。那这样现在就是说，我们打这个只是为了要不要变成医疗的崩盘，因为大家重症了一堆，对，这观念不要以为打
我们现在台湾有一些现象，打完疫苗就爬爬照，要急着要吃饭干嘛？其实这个都不应该这样子。对啊，而且在美国有个现象，佛罗里达有一半的人在抗议戴口罩这件事情。小孩子、学生不应该强迫戴口罩。你看那个观念，没有他们现在还是认为戴口罩是生病，是剥夺人身自由。你看现在都是一个疫情，你看这个支箭很难转，很难转，而且他认为那是自由，我个人的自由。所以这个你看佛法就这样啊，你看你不用站在众生的角度想我的自由，那我要抗争，这时候都已经是攸关生死，然后大众群体生存灭亡的事情了。哎，但是你看不愿意就是不愿意，就是要抗争。所以这个就是小孩子的，对呀，对呀，对呀。那当然，这种他们的立论就是要跟病毒和平共处了。我想，那和平共处的立基点在哪里？因为那种说法就要去探讨这个病毒的一个流传史，就是说，那当初在15世纪、16世纪都曾经有那个病毒起来嘛，那就是要死的几千万人，当然是几。对，就算亿的，算千万的人的时候，病毒才慢慢消减。那我们要这样子吗？所以他们那一论呢，就不要用，因为那时候没有疫苗啊，没有研发出来嘛，就死那堆人，死了很多人之后，那个病毒才慢慢趋缓。他指的和平共处是这个吗？是要就那个历史的严格来讲这个吗？要不然你怎么和平共处？因为那个要变成说我们人体的免疫力跟病毒在对抗，那死了一堆人，那我们产生免疫。你是从那个进化论的角度在讲和平共处吗？所以，但那个和平共处到底是什么？哎呀，就是不愿意打疫苗，那我们要跟病毒和平相处。那人去适应，讲这样的话，就要负责了啊。就说那我们怎么样和平共处？你口罩又不，你不打疫苗啊？你看啊，那么抗争嘛，就是这个美国那边抗争，就不戴口罩，不打疫苗，那我们要跟病毒和平共处，啊，那个方法是什么？讲不出所以然了，啊，讲不出所以然了，哎，好了，题外话啊，我们当回来了，就是说。缘起还是观察缘起啊？像目前的缘起是这样，那医疗已经研发出疫苗，那这疫苗当然不能保证说未来怎么样哈。这个就是一个观念嘛，你愿不愿意去遵从这些目前的缘起？现在就是回到刚刚限量比量啊，现在限量，现在外在缘起是这样，那医疗研发疫苗的缘起这样，那限量了嘛啊？那你现在状态如何？你也限量了嘛？就现前的缘起这个量，你怎么去比？那这比就有些是错误的比量的时候，怎么办？你就要承担啦。那我们讲的一般的这个业缘还没有，你的重业还没有出现之前，你都还有机会修正嘛。但是如果你的生死无常到来的，万一你那个决策是错误，是已经危及到生命了，那就你就接受了，因为你没有办法再比量再重来了。不是就有这个疫苗，所有的修行境界都一样，限量比量修，就在无常到来之前，你就是要限量比量修。那每次的限量比量增上还是往下，所以我们说为什么要依着这个佛说里面慢慢去思维去修正啊？用自己的妄想，基本上。除非你是过去善根呐、啊，要不然你的限量比量，经不起这样子的实验呐、啊，哎呀，那所以我在讲啊，疫苗这件事，你看那时候，我举个例子啊，那时候我们那个不是有雷射近视吗？在15年前、20年前，啊，对，可是我们一堆这个教内的，我们不要讲我们。不要针对佛教了哈，就一堆人呢很相信，那第一年、第二年就去打了，就去开了。那这里面有没有失败的？在我碰到就3个哦，我认识的人哦，就是外面信我不管了、哦。
就是里面这三个，就一个失明，一个变弱视，那一个就恢复到原来的样子，就适应不良啊。那个已经是15年前的事情了啦，啊，那个失明的那个到现在还是在我的金色出入，到后来他对佛法也没信心了，因为他是有求式的，他开刀前就求佛，哎，啊，所以失败成功也就他就愿意做布施了，失败就怪佛陀啊，啊，基本上为什么你那时候相信，无条件的相信，乃至那分析你都相信，为什么？哦，那我们出家众也跑去开刀，为什么那时候相信？可是现在碰到疫苗却不相信，你的相信跟不相信的基准是什么？对不对？那现在的眼睛呢，已经经过20年了，那发现可以的。你看，那这中间有多少成功跟失败？它不是有个比数吗？那疫苗不是也是这样子吗？总是有人不适应死掉的嘛。那疫苗的发心的利益也是这样子来的嘛？啊，哦，因为整个的紧急状况起来的时候 ，AG 就出来了嘛。那后来莫德纳、BNT， 啊，哦，那当初那时候为什么你的抉择会那么快？相信然后义无反顾的去开刀，哎，啊，你不怕失明？我的老师反而跟我讲说，那个眼睛哈，哦，除非是真的是变弱视，有必要开刀，要不然他是建议我的眼睛牙齿不要去动啊，哎呀，用原来的就好了。那时候我就是那时候我就接受这样的一个话，所以我没有去动眼睛，没有去动牙齿啊。对呀，啊，啊，你看我们一堆师兄，那时候完全不怕哈，去开刀去动啊，就我知道就两三个了哈。可是像疫苗的时候，我发现那两三个，这两三个呢，啊，完全就不打疫苗，那啊，反而我去，所以我们的知见决定你的行为啊。对，那我就说我们的之间的限量跟比量基本上就是由你的观念在决定吗？啊，我觉得不要只是自己的观念而已的，你就看缘起去吸收你这样的一个，像我现在只很多那名嘴电视医生在讲我不听啦，啊，那我只听他感染科啦，我现在只能选择感染科的医生来听嘛。对呀，啊，要么你要选择什么听，哎呀，谁在帮我们做决定呢？哎呀，所以好了，拿回来。所以那时候我不是也把一则那个 po 文拉回来嘛？因为那个不是慈济 po 的嘛。那时候慈济他发明了一个那个一种茶，就这被外面转到后来变成它是可以预防的。整个慈济对外就宣布不是这样子啊，啊，它是可以做一种保养啊，哈，但它没有说可以那个，所以你看我们很多的这个新闻的那个东西越听人嘛，各位的你在抉择这些东西的时候还是就缘起去限量比量啊，对啊，去限量比量啊，嗯，好了，这个虽然是题外话，因为我们今天讲限量比量嘛，那现在你看欧洲跟美国，欧洲已经开放混打，那美国还是比较目前保守，他没有主张说一定要混打，那么国内也从本来不开放混打，那现在可能慢慢被迫，AD 的人就可以打 BNT 或者说那个嘛。那你们要不要还没有开放了，还没有完全开放，就还讲了模棱两可啦。那一样啊，那未来开放你要不要混打？那又是一个选择啊。那像我就会比较选择比较保守，就暂时不混打。我没有在推销哦，因为不混打70%的防护力跟90%的防护力基本上都是会中变种病毒啊，因为那个机师听说你刚刚讲是也中了嘛，也两剂打完了嘛，所以基本上还是在防护啦，哎，疫情的自我防护啊，所以这些都是抉择，那最后抉择就限量比量，最后你们要对峙的是什么，讲的那堆这些限量比量，就是让你慢慢的能舍护，你能舍掉你的贪嗔爱着，舍掉烦恼，舍掉这不好的这个恶根，恶业啊。那护就慢慢你往修善的地方，你不要让它放逸掉、破坏掉了。那你一方面舍，一方面护，哎，到底这个舍跟护？要舍我啊！你要叫我护这个功德，那到底要舍我还是要护我？原来我到后来叫尽，不是舍，是要舍你执着，以我去执着恶，
护是因为你要修善，你还是要用执着这个去修善。那最后净就是最后以无所得心去行善了，那就是破除了护我的那种执着了啊。啊，所以它是有层次的，断恶修善净化嘛。那第三个，这样的过程才会增长善根，增长慈悲跟智慧啊。所以第这个增长的部分就不用求了，你有这样子去如理的思维，如理的做这个造作呢，基本上就往这方面走。所以说的限量比量都是在往这方面啊，慢慢在修学的时候，它慢慢会在我们这个增长智慧的哈，增长智慧的。所以像后面这条戒也是一样，尊卑次第也是，你就看起来是分别，可是这种分别它是在形成另一种善根呐、啊，就是不坏俗地啊，啊，通于世间出世间啊，出世间就叫无我，世间就是在缘起。我们以假我为这个缘起，这个假我为我们所观境，所以虽然是讲这个清净无为的这个智慧，无我观照啊，但是它不离开我的缘起，所以它不坏俗地啊。所以菩萨戒法呢，通于世间法，出世间不坏俗地哈。那基本的观念是这样子啊，所以它还是从比量。这个限量比量里面，最后让心慢慢的趋向无分别啊，啊，所以无分别是不跟贪嗔痴相应的平等观呐、啊，啊，所以那平等观是内心的一个清净，好、啊，但缘起不能坏，好、啊，不能插乱。好，我们来看一下，若佛子应如法次第做，先受戒者在前坐，后受戒者在后坐，啊，不问老少比丘比丘尼啊，贵人王子王子乃至黄门奴婢，皆应先受戒者在前，哈，后受者哈次第而坐。那么，不要像这个外道痴人呐、啊，若老若少，无前无后，坐无次第，哈，如兵奴之法啊。我佛法中啊，先者先坐，后者后坐，而菩萨一一不如法次第坐者，犯亲垢罪。好，那我们再细讲啊。合注里面有讲到，如法呢，就是两类啊，通论啊，通论就当然就是我们讲七众啊，七众弟子呢，比丘、比丘尼，那个沙弥、沙弥尼啊，啊不，这个释迦牟尼、沙弥、沙弥尼哈，然后这个优婆塞、优婆夷啊。那么，这个通论这七众，那别论呢？个别讲戒次啊、哦，所以七种类别啊、哦、是整个总相啊、哦，分七大类。那七类里面呢，再以这个戒次哈、哦，就是几年哈、哦，生大这个生大戒大几年，这个次啊、哦，这个戒次啊、哦，所以先讲通，再讲别哈、哦。等一下里面会举例的哈。哦，那坐呢有两个状况，一个在诵戒，在集众的时候诵戒，那二是平常啊，平常啊聚会的时候啊，皆不得问乱啊。这平常当然就是像我们吃饭啊入座的时候啊，或者我们在这聚众坐在一起的时候休息的时候都是啊。那不问老少，所以这不是从年龄里面去看的了哈。啊，好，那我们先从这个第一种来看通论啊。好，那通论他就举例了啊，就从身份来讲啊，就不能用年资来定论，他就从身份来讲啊，百纳比丘尼啊，百纳就100岁哦，你出家100年哦啊，我们现在活到100岁，出家100岁，那这个人必须活到120岁哎。啊，这譬喻了哈，百纳比丘尼啊，不得于初夏比丘啊，刚出家的啊，初夏比丘前座啊，
所以你就知道，从这个七众这个角度，比丘就是必须在比丘尼前面，不论戒次，所以你不能从别论里面先看，你要先从通论里面去看，从七众里面啊，所以他们举白蜡比丘尼啊，不得于初夏比丘前座啊，这个很清楚啊。再底下往下啊，比丘尼受菩萨戒啊。他不只是比丘尼，他也受菩萨戒咯，那经过百蜡咯，还是一样不得于初夏小圣比丘前座啊。所以第一个身份比丘，就是坐在比丘尼前面。那第二个，即便你受菩萨戒，那我是小圣比丘啊，那一样啊，那所以比这个比丘尼啊，就不能在小圣比丘前，所以是从比丘的身份论起的啊。不管你受什么戒，受几年，那至于小圣比丘跟大圣比丘，那个就是在分完类之后，再从比丘里面各自去分啊，等一下会讲啊。所以是从七众里面讲起的哈。好，那么况是菩萨比丘，意思就是说这个白蜡比丘尼，或者说白蜡比丘尼菩萨戒的哈，都必须在小圣比丘后面做了，何况是这个比丘，他不只是比丘，他还是菩萨比丘哈，这个意思啦哈。所以以比丘哈，为什么呢？比丘是七众里面上众哈，为上众哈。这佛智啊，就不要再讨论为什么了哈。好，所以比丘尼，那第三类是谁？啊，释迦牟尼啊，释迦牟尼，所以一样的意思了哈。既然举比丘尼，那这个地方就是释迦牟尼啊，虽生年百岁哈，菩萨戒也是百蜡，那他也不能跳到大圣比丘尼啊的前面去做哈。为什么？因为他还不是真正的生啊，可是他前面他的身份又比沙弥哈、啊、还境界高哈、啊，所以沙弥虽和这么底下讲沙弥哈、啊、一样，用比丘尼那个第一个例子来类比，沙弥虽生年百岁啊，生年啊就是他出家已经一百年了哈。啊，那虽然没有受戒，可是他沙弥出家生年哈，他已经是百岁的沙弥哈，所以说菩萨戒啊已经白蜡了哈，乃至不得于小圣释迦摩那前座。你看啊，所以他虽然是这已经做了百年沙弥了啊，那也在也他没有受比丘啊，可是他已经受菩萨戒了啊。乃至不得于小圣释迦摩那前座啊，所以释迦摩那前他是摆在前面的啊。所以沙弥尼也一样，虽生年百岁或菩萨戒已经百蜡哈。我们在台湾比较没有说沙弥尼受完就去受菩萨戒的了哈，但是或许有些地方哈，他沙弥尼他受完受菩萨戒的也有这样的事情哈，因为他可能是在家就受菩萨戒了。然后出家一直就以沙弥或沙弥尼在僧团，他没有再去受比丘或比丘尼戒，然后也有这个可能啊。通常不会说哦，我出家变沙弥尼，然后跑去受菩萨戒，比较不是这样。他受的应该就属于在家菩萨戒，然后出家变沙弥这样子啊，应该是这样子比较多哈。所以这样呢，不得于小圣沙弥前座哈，所以沙弥又在沙弥尼的前面了。所以那底下继续举例也是这个意思。优婆塞虽然哈、啊，你这个也是啊，我们出家前你就已经学佛了，乃至这个受戒了，乃至菩萨戒也是二三十年了啊。我们现在今年刚出家啊，所以不要讲说他到这比丘戒前啊，他都不得于小圣的屈乌沙弥尼前面坐了哈、啊，更何况沙弥呢啊。所以一样啊，就这样的优婆塞虽然你是已经三十年的戒腊啦，乃至这个百年的戒腊，你都不能在沙弥尼的前面哦，更何况是真正的沙弥在比丘这些了哈。好，那这底下讲啦，故《三生经》里面有讲到，优婆塞若在比丘、沙弥
的前面走啊，行啊，就是犯了菩萨罪的啊。所以《优婆塞戒经》里面呢，讲的是失意罪啊。那我们这边讲的是什么？轻垢罪啊。这不同的这个戒本呢，那个轻垢罪的这个犯轻戒的名相不一样啊。所以我们梵网讲轻垢罪，但是在《优婆塞戒经》讲的是失意罪啊。但是在这个《优婆塞戒经》讲的是走路这件事情啊。事实上啊，我们这边讲的是坐。那事实上不，你不要讲说梵网只有讲坐啊，那个优婆塞讲行，实际上这不敢讲行跟坐都一样啦，啊，都是一样啊。所以当知这部经讲行啊，结罪，其实在优婆塞他其实告诉你坐也是这个意思啦，啊，所以优婆塞不是没讲坐就没有坐，讲行你听懂，那坐也要听懂，那这个地方在讲坐。那也告诉你行也是如此。那讲到这边，各位就请帮帮忙，你们当侍者的时候该走在前面就走在前面。那个戒哦，读法师到一个人生地步的地方，法师你先走，你想你要走去哪里啊？我都不知道方向，你要走去哪里啊？所以这个持戒哦，只要活一点。这边讲的是在僧团里面的集众，一个法会，一个僧团，一个很明显的一个大家知道位置在哪里的那种状况。我说在佛门里面，我们一起要去斋堂，要学去大殿，那你就按照次第而行啊。可在马路上，谁理你神父修女就比丘啊？那我找前面，哎，那你们就停，都停下来，我先走。啊，你们都犯戒，都走到我前面，那个就是自我感觉良好了啊。所以这就莫名其妙啊！啊，但是我们做侍者一样哈、啊，不要读这个，然后就整个身心整个紧绷。你该跑到前面去开门的，该引导做事物的前行侍者的，你就要跑到前面啊！不要在这边就那个不知次第、不知恭敬而言嘛。那现在我既然没有不知次第，我跑到前面是因有缘，所以我不是不知次第，那我也非。不恭敬而跑到前面，那何罪之有呢？啊、哦，缘起每条戒的精神，缘起要把握住了啊、哦。此曰坐戒，坐戒罪，行也一样有罪哈、哦。所以不要因为这不同的经哦，你就说哦，这部经有讲走路这件事情，那部经讲坐这件事情，就把它切割了哈。哦好，那别论呢，就在讲有关我们这比丘尼这个释迦牟尼、那沙弥尼、优婆塞、优婆夷，这个分完之后，那就别啊，就在比丘跟比丘里面再去分出你出家几年啊，那几年排好之后，哎，那十年的在前，五年的在后，那十年在前里面呢，有受菩萨戒的，有在往前，啊，就是这样子的哈。所以如比丘、比丘尼众皆须兼论大小二种戒次啊，所以依于这个僧比丘哈、啊、然后这个七众分完之后，那在一个各类里面依于出家这个比丘的这个僧次定位之后，再去问菩萨戒啊，再问菩萨戒啊，就兼论大小二种戒次了哈。所以再大则大，再小则小哈，不要去插乱了哈。不得以大夺小啊，以大夺小啊。啊，我受菩萨戒已经50年了，但我出家才5年啊，那你不能说你菩萨戒摆在前面。我们在僧团是以出家的这个层次，因为你的菩萨戒可能是你在家的时候就受菩萨戒了啊，也不以大多小。所以你们举例啊，文殊菩萨哈、啊，他整个在佛陀教化时间有应阿舍世王，所以显然文殊菩萨那时候示现的是居士身了哈之情啊，所以上虚。故训加设，故训呢就
就特别示现一件事情，就是逊于这个迦叶尊者啊，迦叶那这不示现的是居士那个修道出家僧嘛，僧文僧暂居啊，然后暂居其先啊，那则平时之不乱戒次啊，好，所以他是去说法和然就是先。退一步啊，先，所以他整个行仪是知道这个戒法，可是然后暂居其先，是被请法的时候他身坐，就是我们在讲的这句话就要讲的是那个177页的这个善事开遮，如文殊迦叶应阿舍世王请先下座或沙弥。等说法的时候呢，再登法座啊，所以先下后上啊，所以故是先训迦叶，然后暂居其先啊。那在平常则不乱戒次，在平常就按照前面讲的次第啊，所以这个有它的意义了哈。其余五众为各自论菩萨戒次，不论生年啊。其余五众，就除了比丘、比丘尼了哈，就各自论菩萨戒次啊，不是在问那个资历啊，出家的资历、生年啊，因为比丘、比丘尼才有所谓的戒腊啦啊，所以其余五众就是从菩萨戒里面去排啊，你不是说哦，我沙弥出家很久了没有？如果说一问到菩萨戒的时候，就从这个菩萨戒次去排啊，去排。这样听懂吗？就有些沙弥他已经出家好久了，可他之前在家受菩萨戒哈，10年，但我现在出家之后，我一直没有受菩萨戒，但我沙弥我已经更早。那我就不会排在前面，我就以菩萨戒来排，啊，就沙弥以下的五众嘛，啊，比丘尼他有僧次嘛，因为他才真正的僧位嘛，所以按照那个戒次来排。那其余五众为各自论菩萨戒的这个排论啊，所以那但你们也管不到沙弥尼啦，你们就是关心你们聚众的时候优婆塞、优婆夷啦，啊。就不论你们皈依多久了，就我只问你们那个，对，菩萨戒。好，那这个我里面有讲到比丘尼、贵人等啊，这边贵人就是指那王公大族啦，哈，这个政论最尊贵的一些世间人啊，所以先序七众的尊卑定分啊，后乃各就其类自述戒次啊，所以。七类啊，就是我们把七类分好之后，那比丘在里面再去把那个戒次分出来，比丘尼就把戒次分出来，是这样啊，各就其类自述戒次啊。所以记得啊，就是要先定序这个七尊的尊卑，然后就七尊里面已经分出来了啊，就七类在里面再去拉班戒次啊。所以你们再去受三坛大，受那个在家菩萨戒的时候。五戒的时候，你看他们就会拉班哈，菩萨戒的在前，五戒的在中间，那只有皈依的在最后面啊，就是拉班哈。然后比丘续戒次，进呢，然后尼续戒次啊，那不言于三众，是因为这个审文而啊，就不再讲了啊，这边再讲说后面不再举例了啊。那贵人这边指的是国王、王子啊，那我们这边就进现在的这个社会的这个一些上流了哈，或者有成就的人哈。那此等虽则同名在家而众啊，但是缘起嘛，我们讲缘起，又需各以类分呐。例如像以前的这个王子啊，他学佛啦，受了菩萨大戒了哈，好几年了，但他没有出家啊，所以他人不能。所以他不是出家，他就必须照世间人来讲，啊，所以不得居于父君之先呐，
啊，那个哦，我有出家菩萨戒很久，那所以我父亲刚学佛，我排在他前面，所以你看还是有昭告世间法。所以这边自为一类，说这一类的人是就所谓的，你看佛法传到这个汉土来，因为很重视伦理尊卑嘛，就家族君臣父子伦理嘛，所以这边自为一类呢，就是虽然我们是讲说居士之后就是按照菩萨戒这样的大小分，可是碰到这种状况，你必须要对，不要逆世间法，不要说没有啊，佛就讲那个我菩萨戒要排在前面啊，我管你我老辈啊，喜欢国王总统，我们佛光上都有受这种训练啊。那时候陈水扁来的时候哈，我们就是让他站前面呐、啊，呀、啊，就让他站前面呐、啊。那时候有学生敢居士跳出来说，没有陈水扁，你没有受菩萨戒去后面排，立刻被驱逐到山门外，那个就。不懂世间的这个法了哈，所以我们叫自为一类哈，乃至哈，这文讲到超略之词啊，就是很多状况你必须要看缘起去施舍啊，就但是比丘你不会因为总统来我就让位给你哈，这个时候就不能乱开方便了哈，所以虽然你贵为国王总统，你还是不能，除非主事者。像我们熏大师下来哈，引领这个居士往前走，就像佛陀，他亲自哈要招呼这个国王或者是谁往前走，要不然就是要照平常就照这个次第来哈。好，一样长官宅的婆罗居士，这些都是居士比较有，这边讲种姓嘛，那时候他们上面的种姓就是别为一类啦，所以你看佛陀那时候其实都有开这种方便啦。你要度他们的话，他们就就这个缘起，你必须以此辈人就世法中，或续爵啊爵位，或续齿啊年纪牙齿的齿啊，或续德他的功德啊，这三种类别原无定局啊，你必须要去观察缘起，故今为当续戒，所以。我就借我们佛门里面讲戒就好了，对于那个爵位啦、年纪啦、那个特殊因缘的，一定是大德，一定是佛陀他们的当时状况去开方便的，不要像外道痴人若老若少无前无后坐无次第啦，所以这个就插乱缘起不知尊卑，所以你看我们讲这个至少马上跟中国的什么这个五轮纲常相应啊，我们不是乱来啊！如果今天是印度他打破他的无我，就是坏缘起打破，来到中国必定被排斥掉的啊！所以是这个原因啊！好，合住的地方再讲的太细了哈，那你自己看啊，这个地方，这个他只是把前这个174页75页的合住，只是又把这个173页的合注讲的再更细，但是我们现在这个地方不用讲那么细了啊，怕讲不完。但是你们可以174、175、176你们看，那在下一次上课你有不懂的地方提出来啊，那你要提出来也可以先在群组留言，先让我知道哦。下一堂课我包不是只有你们啦、啊，这个线上的人。啊，包括很多人请假了哈，没听到就算了。就是你先告诉我说第几页的哪里哈需要讲，我下次再讲哈。好，那么这个地方结罪轻重呢，基本上呢就是没有次第，那你连想都不去想啊，非次第想哈，你连想都不想，那乱做下去哈，那就结这个轻垢罪。那三遮是开遮哈，就是他举文殊、迦摄这两位，一个。菩萨一个声闻人哈，应阿舍世王去应供请法，那这个部分呢，就是我们刚讲的续爵、续齿、续德那个续爵，续爵、续齿、续德那三个状况去做开源的啊。以德来讲，菩萨的功德当然是比迦摄声闻的这个功德广大啦啊，但世间人看不出来，那我们就必须要从这个位跟年纪哈，文殊菩萨呢就会去先后先下后上啊，就必须做这样的演示啦哈，演化这样的一个示范啊。好，那一收果报就是说你在这个佛门里面插乱缘起，
不只是不尊重戒律啦，你整个是主要这边讲的，你没有智慧，插乱缘起，远离正法，依戒相近，出生甚易啊。例如，往昔除喉及相因缘俱载经律啊，所以我们现在是在讲这个除喉跟相因缘是什么故事啊？那所以下次从这个地方讲起，39页不修福慧，那不修福慧戒。啊，那不修福慧戒大概下次39、40讲完啊，可以讲得完了，哦，可以了啊，才48条戒啊。哎，还有时间呢啊，没有要提问了哈。好，那我们先把文送一下啊。39条不修福慧戒啊，若佛子常因教化一切众生，建立三访。身访山林原田啊，立作佛塔，冬夏安居，坐禅处所，一切行道处皆因立之。而菩萨因为一切众生讲说大圣经律，若疾病国难急难，父母兄弟和尚阿舍离亡灭之日，即37日、45、7日乃至77日，亦因讲说大圣经律，一切灾会求愿。行来自身，大火所烧，大水所漂，黑风所吹，船舫，江湖大海，罗刹之难，亦读诵讲说此经律，乃至一切罪报，328难七逆，牛穴枷锁，系缚其身，多淫多嗔多愚痴多疾病，皆因讲此经律。而心学菩萨若不尔者，犯轻垢罪。虽然讲得很长，但是它其实一个精神啊，它几个戒要学这条戒的一个精神呢，基本上就是你必须要安身立命，你要建立道场安身立命啊。不管以出家众哈领众修行，还是在家众作为外户哈，像学习这个。这长者孤独，那几孤独长者这样子，要成立这个竹林精舍啊，那去让僧众能安身办道啊。那这个就是我们在修学，虽然我们现在一直刚刚讲那个慧才是我们要修学的一个主项啊，但是你的智慧呢，必须。要有一个强大的支撑与条件，那个条件缘起呢，就是我们讲的福啦。很多人不具福，就是他的缘起条件不够啊。那这边讲的主要重点就在这里哈、啊。所以佛作为一个菩萨的行者，不管在用出家众，是为了要常教化一切众生，让他们能行一切的行，到处都是要所谓的修禅哈、啊。那立三宝的功德，好，主要好这个福在此啊。那有这个福，就我们讲因缘条件都够了啊。所以你看，有些人修道的福，我们说这个人的修道的福不够，就是因为他好多的修道的因缘条件都会缺啊、障碍啊啊。所以修行会有障碍，就是在累我们在行菩萨道过程里面有太不修福的部分了哈。啊，那所以这个部分要注意哈，所以我们下次再细讲发淫的部分啊。那第二段文呢，就是菩萨，我们有这个福业聚众在一起了哈。那应该要做的不是只有生活安稳就好，我们在这里面修行条件具足了，这里面该做的就是说大圣经律啊。那你把底下的文都遮着，不要只有是发生在国难、病贼、父母这个乃至家人往生的时候才做这个事。就说我们成立道场安身立命的时候，其实就是为了讲说佛法嘛，佛法流通啊。那更何况现在举的这个例子，当有一个无常苦的一个事情出来的时候，众生有难的时候，家人有些病苦的时候啊，这边讲的，那更是要用这个佛法来利益众生啊。好，所以这个佛法利益众生，就我们讲的修慧的部分了啊。所以，若第一段文呢，就鼓励各位
我们要具足修道的条件，叫做福业。而具足条件之后，我们面对众生的苦的时候，我们应该要把佛陀的一个智慧，好，给传承下去。所以这边讲的大乘经律，就是，所以你我们看嘛，现在很多这种灾难的时候，其实我们就更应该要说法去教化众生，然后有机会就要做这个事，所以为一切众生讲说大乘经律。但这个真的很困难啊，你在国难，你看国难、贼难、父母兄弟，就我们家人发生这个无常往生的时候啊，自己的阿舍里灭亡之日，还会讲经说法，现在没有这个现象，现在哪里听，平常都不听了，这个时候怎么会听呢？但是我们要逆道行，我们更应该这样做。你们现在礼拜一听的那个略论啊，那位昂旺堪吉仁波切啊，他讲的那个论是在整个国共战争的时候，抗日的时候，你看，对，你看战争苦难这样，继续讲经说法，啊、哦，所以这个我们就要去注意了。就你看我们现在变成每次都是，当然我们现在好像一种方法就是用。法会集会，那诵经那个好像是跟讲说大乘经律又有一段落差了，啊，你只是把佛的东西再流通一次，这个也有功德啊，所以这边请人来诵经哈，这也有功德哈，读诵此经嘛。但是这边讲为一切众生讲说大乘经律，哎，所以我们如果有碰到这个往生的这个因缘啊，哈，你要度往去度生很重要，哎。家人的这部分，你能不能让他们因为家人往生而听闻到佛法？所以说要讲说这个大乘经律真的不容易的哈。但是我们未来应该是这样子哈，我们讲开示也可以啊哈，讲此经律哈。好，那所以心学菩萨若不尔者，犯轻垢罪。所以下次的细的字我们再来讲哈，所以。下次就从这个39-40开始哈，那记得提醒我哈，我们就39，这个177页的最后那一句哈，那个典故我会跟各位讲哈，除猴及象的这个因缘哈，那第39条的这个发引两段发引的部分啊。